20年前去鹤岗看老刘，抢那张硬邦邦的绿皮火车票，一夜一夜总感觉不到地方。20年后，咱们为了先是玉米出发了，看高铁。20年后，坐上飞速的高铁，咣当咣当，慢悠悠的日子就像上辈子的事。这是原先的老腿的。便利贴地飞，说走就走的高铁时代到了。从家门口到各城市的路，就像这20年咱老百姓的日子，越走越宽，越走越顺。坐在车里，那感觉就像被一股温柔的力量推着前进。安静，耳边只有细微的风声，外面的世界变成了流动的色彩。现在坐高铁出个差，甚至周末去隔壁城市逛一圈，对好多年轻人来说，就像坐公交车一样稀松平常。这理所当然的背后，藏着天大的不容易。20年前，我国刚开始搭建高铁的时候，身边网上一堆不理解的声音，这玩意儿票那么贵，修给谁坐呀？劳民伤财，火车跑得好好的，整这干啥？又快又稳，吹牛吧。那时候我也听老刘嘀咕过，这钱花了，到底能听个响啊？还有啥意义啊？可现在呢，那些异样的声音都被事实打脸。不光城里的百姓，咱农村人现在也把高铁当成了出远门的首选，方便、快捷、舒服、安全。现在是10点半，我们下午1点半左右就能到双鸭山。以前要花1天1夜的路，现在可能1上午就到了。去省城逛街，去外地打工，去探亲访友，甚至像我这样为了鲜食玉米跑厂家将近1000多里路，3个小时就到了。高铁就像一条条神奇的纽带，把天南海北都连在了一起，人流、物流、信息流都随着高铁高速的跑起来。曾经那些异样的声音都被这隆隆的高铁声压过去了。现在连一些自诩发达的国家都惊叹咱的中国速度。为啥我们能建这个庞大的高铁网络？是因为中国建高铁首先考虑的是能把百姓服务好了，国家自然就富强了。有些漂亮国有钱有技术，可他们为啥高铁迟迟建不起来？这就是被利益、被资本裹挟的结果。凡事民当先和凡事利当先，这就是区别。高铁不光是钢铁之躯，不光是技术先进，它给国家装上了高速的运转的大动脉，让经济跑得更快，让城乡距离更近，让老百姓的心更齐。它不光是交通线，是发展线，是幸福线。我爹以前常说，想致富先修路。以前修的是脚下的土路，门前的泥路，现在呢，咱中国修的是天上飞的航线，是地下跑的高铁线，是连接世界的网络，是高速路，是信息路，是通往好日子的希望之路。飞扬坐着代表中国速度的高铁上去，为了咱的鲜食玉米，为了咱的梦想努力，心里瞬间有了底气和劲头。高铁为民真正好，中国速度就是强。800里路云和月，只争朝夕。